家好，我们这边是 Lighthouse 跟汉雅的摊位。那我们在 LH418，然后欢迎展会期间大家来这边喝我们的水，然后也体验一下我们的一些咖啡 ND 的滴剂前后的差异。冲煮咖啡上水是一个很重要的环节。那为了让大家取得更方便的一个冲煮用水，所以我们才会推出这样的一个滴剂。然后不管在咖啡水的调配上或咖啡液的一个滴定上，都有一个很好的使用方式。这边有我们的一个滴定表，然后就是告诉您说在多少的咖啡液中或者是水中，然后我们滴几滴，然后 TDS 跟那个镁的含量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变化。那其实最具代表的，就像我们在台湾的一个 COE 的生豆评鉴，那这是一个国际舞台非常重要的一个场合，那也是使用我们的 NDDG， 然后及我们的一个 AC900 系列的一个设备，然后来做一个杯测及冲煮的用水。那这次其实我们跟一些咖啡职人做一些系列的组合，然后像我们在南部的一个卢西咖啡，新北的一个最年轻的一个新竹咖啡，然后还有在信义区的一个雀咖啡，礼盒里面有一个咖啡生豆，然后及我们的一些滴剂，然后里面会让您回去做一个全新的体验。然后那像这一次我们摊会，我们有准备了就是不同 TDS 水质的一个软硬度差异，然后你们可以来这边做一个试饮。然后我们也有气泡水机，然后里面也是加入了海洋深层水浓缩液，然后我们把硬度拉高，然后让你体验不同酸度的一个气泡水。展会结束，有需要更多的体验，然后可以联络水哥，然后以下有联络方式。